会用吗？笑啥笑？还挺聪明，试试。会员收到。火情，大家做好个人防护，注意安全。欢迎收到，希望再次合作愉快。他们说要缝好你的伤，没有人爱小丑，为何孤独不可光荣，人只有不完美值得歌颂。我相信你。谁说污泥满身的不算英雄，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缺口都一样。去吗黑马，这褴褛的披风战马，刹那你最卑微的梦，是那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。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？我会一直陪着你的。他们说要戒了你的狂，就像擦掉了污垢。他们说要顺台阶而上，而代价是低头。那就让我不可乘风，你一样骄傲着。于龙东路隧道发生连环相撞交通事故，谁说对于平凡的不算英雄？于龙东路隧道内发生连环车祸，由北向南方向靠近北部入口三分之一处，现场有少量白色烟雾，怀疑是引擎失火，受伤人数及程度待确认。霍然，他要是有什么要求，能满足的尽量满足，啊？是。会员收到。